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龙，好久没见到这个美女了啊！一见面就请我吃橘子，谢谢啊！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，你要打个招呼啊！打个招呼，对。Hello。最近干嘛？我感觉瘦了很多嘛，皮肤也好了。就是忙着变美嘛。哦，那好，挺好，这情商老高了。这个美女最近也在忙着变美，来给大家看看，这是素颜啊，刚洗了脸。你以为合肥呀？不需要，气质这一块，你们拿捏的稳稳的，死死的。我洗了个肥。你一定要相信我。我不相信。光阴就像那流水。生活仍碌碌无为，时光不觉意浪费。看美女的橘子好不好吃啊？挺甜的。哇，来了，又来了个美女，偷偷跑过来变美了是吧？啊？这啥意思啊？害羞，这小不点在搞啥呢？发了一小礼物。你那是什么？没变美的呀，你不是讲我皮肤变差了吗？我护理一下呀。对。我这一晚上没睡，能不能帮我也护理一下？可以啊。真的？这什么？上次不是面膜啊？不是一直都没来涂。这个是我们家的产品，很好用哦。就是补水的是吧？洁面的，深层清洁。大家看我的美貌，需不需要动一下？希望我们刮一下，还是闻一下？天，你刚刚说的是什么？再讲一遍，我感觉挺好玩。我要脱毛，腿上毛太长了，腿上的毛很旺盛，需要脱一下。这个手上的毛太长了，大家觉得阿龙需要脱毛吗？胡子脱了，好看。今天非常漂亮，不，说错了，一直都非常漂亮。听说明天老板娘要把牙重新整一下，美容一下。你们记住我这一颗牙啊。那牙本身就挺整齐的。我要把它往里收一收。我等一下就去，我把这个芝麻糊喝了，我就去。你别收的成大龅牙了，我不认识你了。我戴的是钢牙套，到时候是钢牙妹。我就想问一下，那个茶具是吧？不是说一个星期吗？什么一个星期？第二天了，明天就去办。现在去办可以吗？现在不行，太晚了，明天办。明天护明天，哎，伤心。明日护明日。大螃蟹你又不吃，这太难伺候了。那个你那茶具我天天惦记着。那肯定不能让你轻易得到手啊！怎么轻易得到的都不会珍惜的，就让你惦记。我感觉挺复杂的，不说好一个星期，马上就快了，还有五天。前两天嘛。Jordan. Hulk collection plate is never empty. 还有五天。皮皮在上面吗？不在，他在绿地吃饭。吃饭就到我这里，大螃蟹吃。他不吃啊，太凉了，寒性。哦。人家做生意，你不给人家钱怎么行？不是，主要是面子的问题。我给钱。不是，等一下，老板娘说她要去洗，那我去洗个牙。我给钱。你给钱。啊。你要是舍不得我掏钱，你就自己给吧。都是兄弟了，有啥舍不舍得的？都是兄弟了，你就应该心疼一下我，挣钱太难了。我感觉我挣钱更难。你是男人吗？不应该的吗？是应该的，但是我觉得女人挣钱更容易。谁跟你讲你钱更容易？我天天挣钱。你看你挣钱这么简单，我挣钱我到现在眼都没合，今天晚上搞不好亏本。
你那至少睡好了。帮我洗洗啊。等一下，我不洗。说好了带我去洗牙的。走。真的。真的。你开车把我带了。你安排一下。走走。远吗？不远，别洗。上车。好，老板娘要带我去洗牙，我想想算了，给他省点钱吧。都是自家兄弟，不能浪费。又了一下就爆满了，生意还是一如既往的。感谢我的新老顾客给阿龙捧场。阿龙在这里祝大家多花财少生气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啊！记得给阿龙点赞转发评论哦，谢谢。